溪水滚滚，都快满上桥。高雄美浓多处淹水，国军接获求助出动疏散民众。离开危险地区的长辈赶紧前往避难所。美浓淹水最深达大腿，消防队整个凌晨都在救灾。出动小艇背起老阿嬷协助民众脱困，但同一时间，美浓消防队自己也正在受灾。我的凌晨4点多。 我这时候水已经慢慢涨上来了。事实上，水进来，我们当时要去做一个抢救的动作的时候，突然间在我们的左手边这处有几户民众在那边做呼救。那当然，我们当然是以一楼的平板为优先来。顾不了水不断的涌入分队里，消防员个个把救人摆在第一位。而美浓消防分队5年前就曾经淹过水，这次早有准备，除了先把救灾车辆移到高处，也紧急使用水闸门，避免勤务室进水。救完灾，他们还得清理分队。 经历过淹水的这一天，消防队员辛苦了。这一晚这大家都没有睡。大爱新闻陈怡真、陈立伟高雄报道。